大家好，我是大柴。获得更多有趣实用生活窍门，请关注我的频道。现在正是忽冷忽热、感冒高发的季节。今天大柴跟大家分享一个治疗感冒咳嗽的窍门，天然安全，没有副作用，大人孩子都适用。准备几个橙子，用清水简单冲洗一下。在表面撒上食用盐，搓洗一遍外皮，然后把橙子放入清水中，撒入一点食盐，让橙子在里面泡15到20分钟。整个清洗浸泡过程是为了清除表皮的残留物和对身体有害的物质。接着我们在清洗干净的橙子一端切一刀，切完的小盖子也不要扔掉。然后在果肉上撒一点食盐，注意食盐的量不要太多，太多了会影响到橙子的口感。再拿一根筷子，在橙子肉上扎一些小洞，尽量扎得深一点，这样可以让食盐更好的渗到里面去。接着将橙子放在一个小碗中，盖上小盖，放进蒸锅。等水开后，改中火继续蒸10到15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锅盖，取出橙子，将果肉和橙皮分离，趁热吃。橙子中性偏寒，适合治疗热咳。热咳的症状为痰粘稠发黄、咽喉肿痛。橙子皮中含有2种重要的成分，纳可汀和橙皮油。很多止咳药里面都会加入纳可汀，橙皮油也具有止咳化痰的效果。橙子加盐，经过蒸煮后，纳可汀和橙皮油才能被充分释放出来。孕妇和孩子都可以正常使用，完全没有副作用。想要获得更多有趣实用的生活窍门，就关注大柴的频道吧。那么告辞。